脆莴笋，这个莴笋它是一个纯手工菜，看起来普普通通的一个莴笋，这个菜整个的前期准备过程将近要3个小时，所以就这么一串莴笋我们卖38，比肉卖的还贵。这就是我们的镇店之宝椒麻酸菜鱼，我们的酸菜用的小叶子酸菜，20多块钱一斤的酸菜，而且我这个酸菜鱼是你绝对没吃过的口味，我这个里面的椒麻酸菜鱼的椒是青椒的椒，不是花椒的椒，这是湖南的做法，不是四川的做法。你这样开了多少年了？这是现在已经是第9个年头了。哦，9年了。啊，对，我们就是靠这一道菜做活的。刚才说这个酸菜多少钱一斤？20多块钱。据我所知，这种菜一般都是4-5块钱一斤的。对，我们楼下菜场卖的酸菜也就5块钱一斤，但是我这种酸菜用的这种小叶子酸菜很脆，所以说它特别贵，而且我这个酸菜不是四川来的，是广东过来的。这是我们家的特色臭豆腐。这个臭豆腐多少钱一份啊？29。29？对。哇，这不成了天价了吗？我这个臭豆腐不是那种5块10块能吃的，你自己尝一下就知道了。哦，卖的跟肉一样贵。这个臭豆腐29块钱 啊？对，让我尝一下，这是不是金子做的啊？用的我们湖南可以说是品质，你不能说最好吧，绝对是极品的。哦，绝对是极品。啊，29块钱，这不才几块啊？让我尝一下。对，我们抖音上面有活动，1块钱两斤牛蛙，随便搭配一个我们酸菜鱼套餐都可以使用。我们家的鱼全部都是鲜活的鱼，从来不会用死鱼，所有的鱼都是现成现捞现杀现做。哇，看看啊，这鱼片漂亮啊，不动粉啊，酸菜，看这个帮比较多啊，雷辣椒皮茄子皮蛋啊，这玩意儿可是超级下饭的，这种雷出来的就是里边黏黏糊糊的。来，我们尝尝那个29块钱这些的臭豆腐啊，就是口感是不一样啊，这臭豆它并没有那么特别特别的臭啊，闻着臭吃着香，没有那么咸啊，但是里头有点辣啊。一道菜做活一家店啊，非常酸爽啊，有点那个麻麻的味道。这个还能吃出有点那个烧焦酱的味道了。尝酸菜，老板把这酸菜都装甜了，我们尝尝味道怎么样？特别脆爽啊，酸菜品质真的好，鱼片都很入味。1块钱二斤牛蛙，我们尝尝啊。香，哎，真的没想到这个酸菜鱼里放的这个牛蛙特别爽，味道和菜量做的都是非常到位的，这鱼里边是一整条都放了，还有鱼骨啊，这才真正的麻辣鲜香，酸爽开胃啊。这个酸菜鱼吃点米饭啊，一泡汤它老过瘾了。他家不是什么网红店，主要是做味道，酸菜鱼汤泡饭加上雷辣椒茄子皮蛋，哎呀，这味道绝了。